不，那个钱都丢废了，我就把肥料烘起啊。小混点搞，那也这么一点的。行了，我的搞得慢慢，就是那个高粱林子有点不好走。高粱林子就不好走，高粱长啊起的。高粱是有点深。哎，要快点了，在下雨啊，好像。哇，喂，那个挨头包也高少的。一个苦瓜人少再活的，还是长大过过耶，不像你们来看嘛。那我们几点钟来耶？那没人来没得啊。哎呀，这可以个月了，这长多大个瓜。那时候叫我们来挖着，把我们来看了。俺来灌几个月多噻。那都没，这块也没都没亏噻。那我走了。哦，就下头一点了吗？好香哦，那个花椒叶子怪大。花椒叶子怪大呀。哎，你哈长点呢？你是个什么小孩？好香。花椒也可以折的嘛？可以折的。大颗颗的。嘿，好香。来，给我拿去。快走。下大雨。回去收衣服的。现在下大雨。婆婆。哎。还有一个狗儿还没看到的。我们把饭店都吃了，可早还。我打的。我的啊。我打。我可折点光脚。那这可。这里的光脚都好小啊。找看有没有大的呀？这儿有个大的，这一个差不多的嘞。哎，西瓜也长那么大了。不吧？喂，这西瓜就长要大一个大。那都要西瓜吃的吗？还是亏哦。是亏啊。5千万的。吃了，不到我们这西河的最爱吃黄酒啊。可以啊。你姐姐和你说混了一点，只混一点，还没混来吗？找不到，你等会儿问下看呐。那个指甲壳又断了，不晓得哪么搞的。那这梨子那么高的？它没有，这没有戳到地下吗？放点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老抽、水淀粉，把肉抓均匀，好吧？那个丝瓜瓤子洗过也蛮好洗啊。洗过也好，洗碗夹也好，但是洗面的都好用。那今天把丝瓜留一点嘛，明儿到时候好洗碗夹耶。行。锅热了，倒油，把肉倒进去，好吧？那里还有2片片片儿。搞毛啊的。放点蒜，下辣椒，再把肉倒进去，再放点盐呢。我把你朝鲜那个黄瓜炒好。好，那放这里。看那个帽子。加一点火吧。哎，走开啊！让我的胃啊！那我把我的胃整起来的。走开。哎呀，你还在那儿那个料还不够。不，黄瓜一炒就可以吃了。那么弄把它翻起来，翻的够巧了，给你水去。撒点葱花。洗肉噻，光点黄瓜吃。我跟这里面，我吃了还有没完人呢？你没看到点嫩吗？我吃了，我跟这里面吧。不吧？哎，你慢点吃啊。我可找个儿看，挺喝的。那你可抓回来。快把抓回来。你把个肉吃哈。哎呀，不要了，吃好了。来，再来一点。哎呀，吃好了。再不要了。不得了。我可找狗儿去了。我找好了。没事，走。没事。关注点赞，谢谢大家。